Facebook 政治改名了，以后不要叫 Facebook， 请叫它元宇宙。很长一段时间里，元宇宙只是停留在概念阶段，但是今年以来，Roblox、Meta App 等产品的火热，以及 Facebook 改名 Meta 是为了配合发展元宇宙的商机，这也让元宇宙这个概念直接进入到大众的视野。那么到底什么是元宇宙呢？科技公司是怎么看元宇宙的呢？霍尔自己又怎么看元宇宙呢？提醒一下，本视频是个人的观点，仅供交流学习参考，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哦。脸书创办人马克·祖伯克在10月28号宣布，脸书新的名称叫 Meta。不仅脸书砸下5000万美元发展元宇宙概念，很多世界各国科技巨头也认为元宇宙是网际网络的未来式。无论你对脸书这家公司的印象是什么，不容怀疑的，元宇宙概念将来可能成为最吸眼球的新物联网趋势了。你一定要快点认识 Metaverse 是什么。其实霍尔一直在想，用什么样的角度和大家一起学习探讨元宇宙这个话题。主要是因为元宇宙这个概念在商业范畴的定义还是很模糊，里面还有一些噱头的成分。另外一方面是因为一提到元宇宙，很多人就会认为这就是给孩子们玩的虚拟游戏，又或者会联想到 Facebook 和 Roblox 这两家公司。而探讨这两家公司的视频已经不少了，霍尔到底怎样可以给大家带来不一样的观点？因此最近做了一些有关元宇宙的调研，还真的让我对它有新的认识。所以我们就做了一期视频，对元宇宙做简单的介绍，同时跟大家介绍两家大型科技公司对元宇宙的看法。你一定要看到最后，保证让你对元宇宙有新的理解。至于其他和元宇宙相关的公司以及科技巨头对元宇宙的布局会如何的发展，结果可能超乎你的想象。我们会另外再找时间在其他的视频来介绍。首先我们先来了解什么是元宇宙呢？元宇宙 Meta 这个概念起源于科幻小说《雪崩》，书中的 Metaverse 一词是指一个平行于现实世界的网络世界，与现实世界平行，相互影响。简单来说，就是你在元宇宙感受到的就跟真实世界一模一样，而且还能在虚拟世界和真实世界之间来回切换。祖伯克说得更具体，人们便可以在元宇宙里跟亲友相聚，工作、学习、游玩、购物和创造，甚至享受其他全新类型的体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黑客帝国》这个电影系列？生活在元宇宙，就像电影里面的人一样，在虚拟世界里面生活，在里面上班、娱乐、交朋友、谈情说爱，就和真实世界没有不同。当然，我们现在的元宇宙还没有这么先进，不仅没有那么真实的感官回馈，也没有像电影中有脑机接口，至少现在还没有。虽然这些都是很酷的概念，但是要落实到公司的商业行为上，对于什么是元宇宙公司还没有一个明确清楚的定义。有些公司喜欢说元宇宙这个词，比如 Facebook， 也有的公司从来不喜欢使用元宇宙这个词。比如有记者问过苹果 CEO 库克，苹果在元宇宙有什么样的布局？很有趣，库克拒绝元宇宙这个说法，他说我们不需要元宇宙这个词，不，我们只叫它 AR， 意思就是说不要讲什么元宇宙，它就是增强现实。如果你问 Paul 对元宇宙怎么看，我想套一句亚马逊总裁贝佐斯的名言，我们总是高估技术的短期效应，而低估他们长期的影响力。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别着急，我来给大家举个例子说明。Paul记得刚听到比特币这个概念时也是这样的，那个时候是2013年，一个比特币被炒到超过1000美元。如果是现在看到比特币变成1000多美元，肯定大家倾全力进去买到底。不过在那个时候，这个价格对大家来说已经是非常不可思议的天价了。但是不到1年的时间，比特币崩盘了，价格一路下跌到300多美元，市场一时间对比特币失去了信心，后来也把比特币给忘了。时间来到2017年的时候，比特币又开始一路上涨，一直涨到18000。正当大家认为虚拟货币的时代终于来临的时候，却又是再次经历惊心动魄的暴跌，或也有不少的朋友因此赔钱。
但是如果你是一直坚信比特币的未来，到今年比特币价再创新高，当时没有选择退场的你，或许可以赚到了一大笔。这一趟下来，路程经历了将近10年，主流市场才真正认识到虚拟货币的价值。之所以给大家分享这个亲身体会，是因为我认为元宇宙的周期可能也会经历差不多的模式。这个概念现在被媒体吹捧的太高太多了，相应的公司估值也太高了，而一般时间之后，人们会发现现在的技术还达不到完全元宇宙的状态，渐渐的就会把它给忘了。但如果我们把眼光放到10年或者更久，现在这些设想都可能会实现了。做这期视频是希望能让大家对元宇宙有多元角度的认识。元宇宙的概念不只是 Facebook 和 Roblox 这2家公司在喊而已，元宇宙也不是玩家们玩的虚拟游戏。元宇宙在苹果公司只叫它 AR， 这就类似于刚刚所提到比特币的例子。有些和元宇宙产业相关联公司，很可能因为媒体的吹捧，短期内其公司的市值会炒到很高，然后跌落下来。而当人们把元宇宙这个概念忘记的时候，这些公司又开始悄悄的崛起，这时也是投资最佳的时机。最后还是那句话，人们老是高估技术的短期效应，而低估了他们长期的影响力。只有了解的越多越全面，自己的预估才会越接近预期。对我的影片内容感兴趣的朋友，一定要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下次再见喽。